干旱带走了我的食粮、精力与希望，我已经没什么可以给你的了。年老体弱的农夫对着收获之月喃喃低语：“你错了，我最钟爱的生灵。”明亮的天体回答道：“你千载难逢的能力，即将改变数千个诅咒灵魂的命运。”Thank you.
Thank you.